在十六世紀俄羅斯沙皇伊凡四世在位期間，有一位少女聖母先后多次向她顯現，叫她告訴當時的總主教和總督聽，有幅畫藏於地底，叫他們盡快將幅畫刮出來。終於他們在地底三尺刮到那幅聖像畫，用一塊桃紅色的布蓋住，閃閃生光。他們將那幅畫就送了去當地的聖尼格魯教堂，後來就由總主教護送到克里姆林宮的聖母令堡主教座堂，在沿途醫好了兩個盲人。到這個聖像都因為這件事而聞名於俄羅斯。在1612年，俄羅斯正值是動盪的時候，他們受到其他國家的侵略，俄羅斯人他們心覺要保衛他們的家園，他們深知自己罪孽深重，所以全國人民和士兵他們守齋三日，求聖母的幫助。最後俄羅斯軍隊終於在1612年10月22日他們打敗了侵略他們的波蘭軍隊，這天都成為這個聖像畫黑山聖母的紀念日。